请收看慧律法师博学讲座。那么还没有证得真如，还有疑惑的无明，因为不听经不闻法，谁劝也不听，他就像在黑暗中啊，暗室当中射箭啊，暗室就是说啊，黑暗的室里面，他拿着剑呢，墙壁有那个靶，因为他看不到，拉起弓箭来暗室里面射箭，有时候不小心会射中，有时候在边边，其实啊99.99%都射不中，这些意思就是说啊，射中是侥幸，射不中的几率大，意思是说我们在修行。如果没有开如来的般若智慧，在就像在啊昏暗无明的心态当中，想要去射中如来的那一颗心，叫做不可能，英文叫做 mission impossible， 不可能的任务。所以你要射中那个靶，进去暗室里面，第一个要先开大灯。那个灯就表示开如来的智慧之灯，你那个箭才射得中啊，没有开的暗室里面没有开灯，你怎么射中那个靶呀？你今天你没有开如来的般若智慧，解如来的真实第一谛，你怎么修行，怎么到如来的终极解脱之点啊？那怎么可能？所以学佛要先开智慧灯才能射中，学佛要点亮清净自性智慧之灯，众生修行也是如此啊！不要一盲引众盲，全凭自己的想象，众生就是这样子想象，佛大概就是这样，靠想象的啊。而且他做的事情你还不能反对啊，不能有不同的意见哦，啊，比如说啊这个那一直放生，啊这放生你不能说不对哦，救众生哦，啊他佛是不是这样一直放生呢？不是啊，你还不能讲哦，讲的话他会起嗔恨心哦，他认为他是做大功德啊，在救度众生哦。反过来啊，你吃了一鼻子灰哦，一鼻子灰哦。所以众生那种坚固执着到真如实际的正法透不进去，无能为力啊！而我们做一点善事啊，就到处夸耀。诸位啊，我不是慈善家。佛是觉悟的视觉甚至的圣人，他是大教育家，觉性的大教育家，行善不错，很好，必须把这个边缘拉回来，核心的价值叫做涅槃，妙心叫做摩诃般若，这个才是整个大小圣的核心价值。你没有拉回来啊，涅槃的妙性摩诃般若，所做一切都是生灭，佛不造作呀。你没有听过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吗？如如一如电应作如是观吗？佛不造作，佛是无为，佛不造作。所以我们用现在大圣的这些边缘的心，要想成就无上正等正解，没门，门都没有。所以伟大的佛陀，因为太深的义理太深了，众生容易看表象，所以我说佛教会灭亡，不是因为佛教不好，而是佛法太好，
太深太难，学佛三十年二十年都不一定能够体会如来的那一颗心性，何况凡夫跟外道。